是石板画，同样是石板画，但是是石板画里面尺寸最大的。好，我刚刚提到说石板画其实在夏卡的生涯里面是很具分量，占有相当大的比例。好，它的是分量非常多的。那这一件很特殊的是在它的尺寸，最大的一件石板画作品。然后它的形制啊，它的那个造型是一件屏风啊。这个屏风当然不是西方的，哈，我们看到它是来自日本，啊，受到日本影响。那夏卡尔的时代，哈，不要忘记它之前的十九世纪末，在印象派时期有一段哈日风，哈，或许我们可以这么说，很多印象派画家对日本艺术非常感兴趣，收藏日本的浮世绘。那很多印象派画家画扇，啊，像日本扇，在扇面上作画，哈。那这边的我们也看到的这个形制，这个造型屏风，其实也是来自日本艺术啊的这个灵感来源。那画面上我们看到的是什么东西？好，再次我们看到的猎人，我们看到花束。那后方我们看到的是一个景致啊，这个是哪里？这里是这边我们看到是夏卡尔最后去世落脚的地方，南法的圣保罗德旺斯啊，圣保罗德旺斯是一个山城。好，所以我们这边看到是圣保罗德旺斯那个山城的景致，好，在后方，所以很有趣的，在这个屏风这件作品里面，我们可以看到夏卡尔组合了静物、风景、人物彼此之间融合而为一体，这个就是我们看到的夏卡尔设计，他把破除掉很多东西的疆界，人与动物之间的疆界，哈，静物与风景、人物肖像之间的疆界组合在一起，变成是和谐而完满的美丽世界。好，谢谢，我们先。